Hello，大家好。3月19号在保养的时候，有发现传动轴的防尘套有漏油，然后因此有预定防尘套，然后现在在5月，然后防尘套终于已经来了，单据在这边。这边有后视镜，那我后视镜是外壳是我自己想换的，所以我的左右后视镜都换掉。这一次主要是做传动轴防尘套更换，然后跟定位前轮定位这样子。那这一次传动轴更换完之后，开回去1个礼拜，然后都有发现一些异音，就是会有点 low 的声音，非常的小声，小声到我要用录影的方式，甚至用录吉他的方式去录那个音都录不到。所以我在5月的隔1周，然后又跑去了抓异音这样子，然后顺便换一下后照镜的灯壳。那我这边来跟大家分享整个抓异音的过程，然后是如何克服跟解决的。回到保养厂的时候，服务员是有讲一下说做一下定位，然后请我稍等，然后等候通知。等我收到通知的时候，我就是和原本换防尘套的技师，然后一起去做试车。那试车的途中，声音并没有说很明显，因为那个声音非常的小声，连技师听了也是觉得非常的不明显。然后后来回到保养厂的时候，车子就顶起来，然后时速定位在60，然后发动看有无异音。然后当时有3位技师，一名就是帮我换防尘套的技师，另外2名可能是资深技师。然后我的车子就在被顶起来的状况下发动，然后时速是控制在70。因为我的车子是在60在70的时候发现有异音，40以下的时候听不到，当超过100时速的时候也听不到异音，所以说定位是定在70的速度。那连我自己觉得比较神奇的事情就是，当车子已经发动了，然后并且定速在70的时候，顶起来的状况下，居然听不到任何的异音。那所以原厂技师，我觉得他们的判断可能就是传动轴没有问题，然后后来车子就放下来了。然后放下来的时候有发现，技师有将防尘套有喷，可能是保养液吧。然后再来就是他将他之前碰过的地方全部再锁附确认过，然后并且将轮胎前轮2颗重新拆卸安装。然后并且打胎压，打到我指定的胎压，然后再来我就等候他们通知这样子。那后来检查也检查完毕了，然后后照镜也更换了，然后我开回来的途中就发现，异音消失了。我那时候可能还想说，这个异音可能要伴随着这台车子好多年，那除非就是把传动轴整只换掉，那整只换掉的话，会不会又出现异音，这就不晓得了。不过没想到后来经过了检查，然后轮胎重新装卸，然后在一些细部的调整，那就确实就没异音了。那这就是这一次防尘套异音的发现、跟处理、跟解决的整个流程，然后还有整个的方式这样子。那其实这一次在做防尘套更换的时候，其实我也用了1个晚上做了很多功课，毕竟这个防尘套的部分是要大概快7000块，那金额当然也是不小。那我后来参考了很多内容之后，后来决定参考一个，如果你在 Google 打传动轴医师，那这样子的话，你就会找到他的文章。然后我是看了他的文章之后，才觉得我还是换防尘套好了。
那我想这次经过这个事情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就3种方式。第一种方式就是网友比较常会做的，就是换铁树脂的话可以减缓漏油，那但是防尘套是特殊橡胶件，它可以撑多久就不晓得了。那第二个就是换防尘套，换完之后原则上就是新的防尘套，只要不要被石头打破，或者是有特殊状况割破，那原则上又可以用很久。那第3种状况就是什么都不换，那就直接等防尘套破了、发现了，或者是转弯出现咔咔声，已经伤到金属了，要换整根传动轴了，那再做一并更换。好，那这以上就是我换传动轴防尘套出现的状况，然后跟处理方式，然后来跟大家分享。那本人不是汽车专家，只是将整个过程忠实呈现出来，然后给各位参考，这样子。好，以上这就是这一集的内容，谢谢各位观看，谢谢。